大家好，这里是集美汉语。今天要和大家一起分享的是小猪佩奇之佩德罗咳嗽了。今天是上学的日子，佩奇和他的朋友们正在上音乐课。波莉小姐有个娃娃，羚羊老师唱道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跟着一起唱，大家都很喜欢这首歌。咳咳，哦，糟糕，佩德罗咳嗽了。别担心，我马上打个电话给棕熊医生，羚羊老师说。医院的电话铃响了。您好，棕熊医生，我是羚羊老师。有个孩子生病了，羚羊老师说。不要慌张，我马上过来看看。滴滴，棕熊医生跳上他的白色救护车，朝幼儿园开去。是什么样子的咳嗽？是有痰的那种，还是没痰的那种？棕熊医生问。我不知道，但是它是这样子的，佩德罗说。这并不严重，但是佩德罗的咳嗽可能会传染给别人，棕熊医生说。我需要吃药吗？佩德罗问。只要吃1小勺就行了，不过这药可能不太美味哟，棕熊医生说。这味道就像是一只灌满了果酱的旧鞋子味儿，佩德罗不喜欢这药的味道。哦，糟糕，小狗丹尼和小羊苏西都被佩德罗传染了。棕熊医生也为他俩吃了药。你会生病吗，棕熊医生？佩奇问。不会，佩奇，我从来不生病，因为我每天都吃一个苹果。再见，棕熊医生笑着说。放学的时间到了，家长们都来接孩子们回家。不好了，所有的大人都被佩德罗传染了。我是佩奇，所有的大人都生病了。佩奇打电话给棕熊医生。别着急，佩奇，我马上就来。棕熊医生又跳上了他的白色救护车。棕熊医生回到了幼儿园。大家好啊，谁被佩德罗传染了？没事的，请排好队，张大嘴巴。这个药的味道就像是淡奶糊和旧袜子味儿，羚羊老师抱怨道。哦，糟糕，连棕熊医生也被佩德罗传染了。不用担心，再见。咳咳，棕熊医生完成了他的工作后就回去了。大家都跟棕熊医生道别。可怜的棕熊医生，现在他也生病了。你好，我们是过来照顾你的，佩奇说。小狗丹尼带来了一些水果，小羊苏西穿着她的护士制服。这是你的药，小羊苏西让棕熊医生张大嘴巴。尝起来就像是果酱酸奶味儿的淡奶糊袜子，棕熊医生皱着眉头说。然后大家给棕熊医生唱了一首歌，希望他能感觉好一些。他确实感觉好多了。